大家好，在开始前，请您顶一下视频，占用您2秒钟，对我们非常重要。欢迎点赞、留言、打赏，并点击订阅。今天我们来演示如何改变头发的颜色。我们首先打开一张图片。好，我们主要的操作呢，就要把头发抽取出来。好，然后我们再对头发的颜色进行一个变化。首先我们先建立一个图层的副本，把它隐藏。好，我们点击上面的图层，我们首先要增大头发旁边颜色和头发的对比度，点击颜色，好，找到色相和饱和度。好，我们对单独有一些反差不大的颜色做一个调整。好，我们把蓝色的饱和度降低。好的，我们同理把这里的青色也调整一下，点击青色，把青色的饱和度拉到最低。好，其他的比如说红色、粉色都可以做一个调整。好，这里我们把红色饱和度也拉到最低。OK， 亮度也可以稍微调亮一点点。好的，这个品红这个地方也可以调一下。调好以后，我们点击确定，继续做一些调整，让它对比度更加的明显。我们点击颜色，我们找到自动，这里。点击拉伸对比度 HSV， 觉对比度还是不太明显，我们可以点击颜色，然后调整一下曲线，把黑的部分让它更黑一点。OK， 好，白色的部分让它更白。好，我们尽量保证它的细节。好，调整好以后，我们点击确定。现在我们点击颜色，找到颜色到透明。好，现在我们可以把一些颜色给去掉。好，调整好以后，我们点击确定。好，现在点击确定。好，现在我们把除头发以外的背景全部删除。这里我们可以用套索工具来进行大概的一个删除。好，建立选区，然后点击选择，点击反转。好，现在我们点击删除键。好，现在我们点击橡皮工具来进行精细化的删除。好，我们点击选择，点击反转。好，现在我们点击橡皮工具来进行一个较为精细的一个删除。好，我们放大，然后来把橡皮放小一点。好，这里还有一些白颜色。好的，我们还是点击颜色，颜色到透明。好，白色已经去掉了。好的，我们现在取消选区，点击选择，点击无。现在我们点击鼠标的右键，找到透明通道到选区。好，现在我们点击下面的图层，点开显示。好，我们现在把上面的图层隐藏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可以对我们的头发进行一个颜色的修改，再做一个图层的副本。好，把下面的隐藏，点击上面这个。好，现在我们改变颜色其实很简单，我们就点击颜色，点击曲线。好，这里我们就可以改变它的深浅，哎，这样会变深，往上会变浅。我们也可以改变它的颜色，我们点击通道这个位置。比如说我们点击红色，好，我们的颜色可以改成红色，我们取消改变，好，我们给它换成绿色，对 ，OK， 取消，我们再来看蓝色 ，OK， 我们可以改成蓝色，改好以后，我们点击确定，取消选区，点击选择，点击无，好，我们来做一个总结，好。我们这里用了大概7个步骤。首先我们用色相和饱和度来增加头发跟旁边颜色的对比。然后我们又进行一个对比度的拉伸。我们用曲线来增加对比度。好，然后我们用颜色到透明。好，然后我们第5步用自由选区工具来清除背景。好，下面呢我们建立选区。这里我们可以加一个羽化的操作。我点击选择，然后这里点击羽化，头发的过渡更加的均匀。好，第7步呢，我们就是用曲线来调节颜色。
好的，那我们今天的演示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希望大家支持我们频道的发展，点赞、留言，并点击订阅。